球还是不断的用内角偏低的球来对准。嗯哼，目前是一个满垒的大好机会，来喽！从东京打到北京，这个在中国的棒球术语叫做本垒打，来喽！哇哦！敲出满贯全垒打的，为对岸的球迷介绍一下，他叫做陈金峰，满贯的全垒打，打的左外野手张洪波说：“球到哪里去了？球到北京去了。”张洪波完全没有在移动了，因为这个球打出去真的是力道非常的强劲，所以他只有望球兴叹。哇哦，这一支大满贯让蓝绿熊队暴力熊的本色彻底的发挥。哇，这打到哪里去了？应该比镜头攀的位置或许更高了，对，所以完全没有照到这个球最后的落点。哇，这个球掌握的非常的好了，正好是在他的胸部的附近的快速球。我觉得是第三人投手朴涛，这球也打得结实哦，左外野方向也有机会喽，来吧！哇，这也是个红不让，三分打点。哈哈，陈峰明今天硬是要得。哇，这一球打不到北京，也打到天津了。哇，非常精彩的一支，而且是适时的三分炮，将分数目前已经拉开到了10-2。所以我们常在讲哦，你如果知道对方的投手，他们第一时间是放出消息用捕涛来当鲜花投手，所以看过之后，选手对球的掌握真的就是非常的快速。这次行前呢，当然我来提他也协助蓝绿熊队呢，我们把去年的一些比赛的画面呢，都让他们去赶快虽然是恶补了，但是有看有安心了，对，总是有点熟悉的感觉。有这时候呢，陈峰明呢也捞了大量的招牌，非常的重要了。刚开始我有提到，他们事实上面对中国队，基本上还是有一些压力存在。那陈金峰这一次全垒打，让他们整个心态方面哦，就可以说掌握出。哦，换中间了，左外野手往后，应该也留不住了，又是红啊！哇，真的是太神奇了！今天一个人，陈金峰打了6打点，4安打，2发全垒打。把林志胜也带回来，哇，真的是从这里到那里，从东京打到北京，不得了！今天北京要响起2次的防空警报了。这回打中外野方向，依旧是留不住的2分打点全垒打，让这时候蓝绿熊队大有希望在第8局要提前结束了。当然，今天中国之星是后攻，对，还要打8局下半。再来看一下美妙的轨迹，跨过东京巨蛋球场的上空，又是一个大号的中外野最深远的地方，非常的不简单。然后这个球我们看起来也是中间稍微偏外角的位置。